咳嗽变异性哮喘的中医治疗，临床上有一种比较顽固的咳嗽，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是哮喘的一个特殊的类型。它主要表现为刺激性的咳嗽，咳嗽比较剧烈，尤其是在夜间或者凌晨咳嗽加重，很多病人可伴有咽喉的发痒。这种咳嗽经常是在闻到刺激性的气味，比如说油漆、汽油、香水、花粉等等，或者是冷空气刺激的情况下容易诱发和加重。这种病不积极的治疗，大约30%到40%的病人可以发展为典型的哮喘。中医认为引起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原因有很多，比如自然界的风寒、暑湿、燥火，或者是经常的生气、心情不好等等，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诱因。我们在临床上根据每个病人的情况找出病因，进行辨证治疗，来区分寒热虚实，来针对性的采取相应的措施，开不同的方子。有的需要去除外邪，有的需要调理脏腑的功能。我治疗过好多这样的病人，效果不错。因此患了咳嗽变异性哮喘一定要咨询专业的医生，由医生来判断您是哪种体质，是什么原因引起的这种咳嗽，然后对症治疗。我是孔伟医生，希望对您有所帮助。